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双11上淘宝更优惠。本节目由天猫双11赞助播出。美味曲奇趣多多，巧克力味豆多多，感谢我们的职场搭子趣多多赞助播出。华为全新旗舰平板电脑 MatePad Pro5G 强光炫光，轻松大手笔，智能电混四驱，无惧雨雪湿滑。本节目由领克10EMP 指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专业做扫描3亿人都在用，职场必备神器扫描全能王赞助播出。观众朋友们，请看大屏幕。欢迎大家来到腾讯视频自制的国内首档职场观察类真人秀《令人心动的 offer》第7季。哇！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购物、外卖、旅行上淘宝，万能的淘宝天天有优惠，纵享衣食住行、吃喝玩乐。美味曲奇趣多多，巧克力味豆多多，感谢我们的职场搭子趣多多赞助播出。智能电混四驱，无惧雨雪湿滑。本节目由领克10EMP 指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专业做扫描3亿人都在用，职场必备神器扫描全能王赞助播出。欢迎我们加油团的4位成员。今天一位新朋友来到我们身边，一起见证实习生们的精彩表现。让我们欢迎从真人秀现场到观察室的 offer 直击者，屏幕中走出来的深度对话者易立竞老师。大家好，欢迎易立竞老师。第1期录制完，网友们发弹幕说应该给您算工伤，这个节目组给您报了吗？特别好，今天可以问呢，导演在现场吗？我进来之后都没见导演，导演直接躲着我走的。第1期录制感觉怎么样？网友们说当时您的那种宽容大气把整个访谈承托起来了，就是这样感觉吗？我的描述这么准确吗？简直特别准确，就是挺难。挺难。对，我回去之后就买了一个特大号的创可贴，然后又买了点云南白药，就是这段时间在家里疗伤来着。抱起来了。想过各种他们可能问出的问题，但没想到是按营销号问的，这个是特别意外的。所以当时就是一直在跟自己做斗争，就告诉自己说，想着点他们小孩、新人，然后就每个问题扔过来的时候就，特大酸，就是一个石子接一个石子扔过来。如果对方是陈明呢？陈明如果能问出这问题，他还会做到这儿吗？哎，我跟之前跟易立竞还真有过一个2人对聊的一节目，真实的易老师内心其实非常柔软，非常温暖的一个，而且越是生活中越了解，越觉得他生活中毫无锋芒，是锋芒都留在镜头前了。你这个锋芒和我理解的锋芒是不是一个意思？不是营销号说的意思吧？您是那种新闻人的锋芒，社会的手术刀嘛？你看，精准的找到社会的伤疤，这是对社会最大的温柔。果然坐在这个位置上是有原因的。我汗已经湿透了，现在易老师我太慌张了。说到这儿，我突然想起来，这周咱们还真有一个大事发生。让我们一起恭喜我们加油团成员小贺同学成功保研。因为我自己觉得，就是本科学了播音之后，我就发现我自己的知识面其实还需要再去拓宽。就我认为知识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也需要有更多的深度思考的能力。然后，因为我认为新闻是一个非常严谨的事情，所以我也需要自己有一些严谨然后独特的视角去看待每一件事物。哎，我们上期在那儿录之前，你蹲在那个墙角上，在那个补作业是为保研的吗？是，就是为了去填那个名单。
是我们都记得开录之前，他一个人蹲在地上，抱着一个笔记本，哇，一顿狂敲。勤奋的俊林同学，他正在赶作业。我还过去跟他聊了2句，是有这个。其实这些细节有更多，其实让大家知道是一件很有社会价值的事儿。其实昨天我在微博上就收到私信，有朋友就说能不能这次录制的时候帮忙多问一问俊林是怎么保研的。一方面大家是真的为你开心，第二一方面大家也希望你在整个学业上，包括你处理学业和工作的这种能力上，可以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帮助。大家知道自己仰望的一个目标，在生活中可以这么脚踏实地的在学习上一步一步往前进，可以激励到很多很多人，所以这是很有社会价值的一件事情。我其实就是感触最大的一个事情，就是其实做所有事情都要去提前的做准备。就是世界上很少有那种一蹴而就的事情，都是要提前开始规划，然后准备，才能有可能去达到最后的那个目标。没错。其实对大家来说，保研不是目的，就是保不保研，或者说选择去做什么，是要根据你的喜好去做的。因为我是自己就想再去多学一些这方面的知识，所以我选择了再去保研，然后再去这个新传这个方向去进行深造。那如果你有其他方面的兴趣的话，我认为你不要把这个保研当做目的去做这一件事情，而是发自内心的去想自己心中所想，去做自己心中所做。太重要了，爱知识。谢谢俊林，谢谢俊林跟我们的分享。然后我们回到我们实习生们在现场的表现。上一周，其实我们看到了民生新闻，民生新闻的考核难度非常高。雨佳、程朗是凌晨蹲点抓鸡，庞征、林蔚是报道了老旧电梯的渗水事件，这2条片子都成功的在我们新闻方播出了。我印象最深的是，当他们的名字出现在他们看的那个挂在上方大屏上的时候，一下就跳了起来。眼睛里的那种新闻的火焰一下被点燃了，所以那种职业的神圣感，我觉得也影响到了当时在现场的每一个人，也影响到了在观察室的我们，由衷的为他们开心。本期实习生将迎来他们第6个课题，这个课题难度更高，深度访谈。今天我们有2位访谈的大前辈，全林老师还有厉静老师，我觉得今天有2位坐镇，一定能够帮我们点亮渴望灯牌。在屏幕前的各位凹粉们也一定记得打开弹幕，体验花式弹幕的互动，见证令人心动的 offer， 花落谁家？来，第一段 VCR 一起来看。哇！哎呀，来了。因为小素颜熬过2大夜之后都变成这样，都变成牛马了。现在是15点02分，15点05分，大会议室集合，3分钟了。哇！天哪！直接来呀！又是新课题，走吧。Hello。你要坐这吗？大家这2天辛苦了。这种话听起来都觉得大家小心的都不敢回应。那卢玉老师，要不然您来发布课题。下一轮的考核的内容，这次呢是跟访谈有关，是深度访谈。难啊！然后刚才有一个老师问我，他说：“你觉得深度访谈跟普通访谈有什么区别？”我说：“我也不知道有什么区别，反正都是访谈，你做好了就是深度，做不好可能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平常的访谈。但是我个人觉得，你为了一个访谈有所谓的深度的话，你时间是必须得给到我的。就你所有的问题，你不可能让我旱地拔葱。你说来，你表演一个，第一个问题给我来深度，我反正做不到。
我觉得所有的访谈它都需要时间一点一点的铺垫，是要破冰嘛，还是需要一些破冰的时间的，然后慢慢建立这种互相的信任，然后有些话题你可以敞开了，再慢慢的要赢得那个问出尖锐问题的那个机会，带着非常尊重的、善意的、平等的视角。我想没有一个人会拒绝来自对方的那种善意和真实的好奇。所以呢，这次我们考核的时候，我们会请到4个嘉宾，是不同领域的，1v1的进行访谈，每一场75分钟，你们一共8个人，我们分成4组，2个人1组，按小组来获得这个积分。我们最后选出前2名小组，每人可以各获得25分和20分。这意味着你们2个人得通力合作，2人一起商量，分头做功课，然后讨论出你们要有的一个谈话的一个提纲、问话的方法，最后由1个人代表这个小组和那个嘉宾进行1对1的深度的访谈。哇，也就最后只能1个人去进行这个访谈。一个台前，一个幕后，这个分工其实很考验。那考核的人物，我们先看一下啊，然后我根据考核的人物给大家介绍一下。先看这4个人，你们都认识谁？不认识谁 ？Fly。好，这4个人，王者荣耀 Fly、张春、哲来女，然后孟雨桐，这4个人的其实是非常不同的4个领域。他就是我们2017年 KPL 春季赛总决赛 MVP， 秋季赛总决赛 MVP。大家好，我是重庆狼队的Fly。哇，好青涩。努力的话是最简单的，天赋你决定不了，但是努力是能决定的。我就是想在这个赛场上去拿冠军的。剩一个花木兰，能不能拯救世界？花木兰，极限首家。我看见这个画面嗨了，燃了，小哥。他是 KPL 最高的山，最高的山。王者荣耀，它不仅改变了我的性格嘛，还改变了我的这个人生轨迹。我是Fly，王者荣耀赛场，以为击败我就是终结，但我归来必将之感谢。大家好，我是张春，是一名作家，是一名心理咨询师。一个人要他克服自私而全然的所有的决定都为另外一个人优先，这件事情呢，他就是在要求母亲当神。理论上来说，爱应该是高于尊重的，但实际上，今天的很多的场景里面，其实爱里面没有尊重。我就是一个女人，我就是在意我是什么样，女人就是什么样，做平等的事，而不是喊平等的口号。朋友们会问，那你怎么结的？我命中有此一劫。这个。嗨，大家好，我是 Lady 啊。她被网友们称作是来自天界的声音。她说呢，希望可以让我们中国的传统声音也有现代的表达，让我们中国人自己的音乐能够被世界看见。我身边有很多我的老乡，他们会对我有一个挺大的误解，你为什么要弄成这样子给大家看到？我觉得女性，现代的女性就应该有不一样的这种特点，好吧？凡事我们还是要抱着一个就是向上要开放，向内我们还是要更多的要剖析自己的短板。我是孟雨桐，在这个时代，每一个人都有15分钟成名的机会。我希望他是在我身边，把他培养成未来是第2个董明珠。我会给他一个最好的一个快速的一个通道。经常会被大家讲说啊，你选择选错了，你没有走上那个正确的道路，你一手好牌打稀烂。现在我真的可以做到，慢慢的，真的就是屏蔽掉这些信息。他身上还是有很多值得年轻人学习，然后值得我去学习的特质。只要我发心是向善的、向好的，我就坦坦荡荡、无愧于心。差别还是挺大的哈，风格完全不一样。王玉笑啥？笑你看到谁笑了？没有，前两天我们听了一些
郑来女老师的歌。啊，对，你喜欢还是不喜欢？我没有特别喜欢，没有特别不喜欢， OK 就是欣赏她的创作风格。好，这个话非常的有深度哈，情商很高。好，那现在这4个人，有一些你们可能很熟悉，会有天然的好奇；有一些未必如此，甚至有一些人，你可能未必会欣赏他、认同他。那这意味着可能某些人是要带着某些局限，甚至可能人与生俱来都会有的某种的偏见，要接近一个你们完全陌生的人，怎么办？那就是要更多的去做准备，然后想出为什么你对这个人会有这样的疑问、好奇或者是刻板印象，讲出这个印象背后的它的复杂性。我认为一个好的采访，一个好的访谈，它是什么？就是要还原一个可能非常简单的一个问题，它背后的复杂性。你把这个人的他的复杂性呈现出来的话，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访谈。我也这样认为。好，那把这一切都想好之后，我们来看这4个人，你们可能内心会有一些想法，会去选谁不选谁。在我看来 ，Fly 它代表着电竞选手，他们都有一些共性，就你貌似一看都是一些不太显眼的宅男，但是无比聪明，某种程度都是天才，而且很多人都是来自非常普通的穷苦人家的小孩。Fly 某种程度也是这样。Fly 以前好像在一个餐馆里面打工。你们当然会查一下背景，会发现他们都有一些共通点。这个行业有的一个可能被外界的不了解的偏见，就认为哎呀，电竞就是打游戏嘛，都是不学好的，都是浪费时间的，都不好好学习，调皮捣蛋，会有很多类似的偏见。但是像 Fly， 他可以告诉你，你们就是错误的，那就告诉我偏见背后是什么。我觉得这是我比较好奇的一个点，可能是你们如果去选他的话，可以去着力的一个方向。那张春这里我最熟的，前一阵我们还录了一个女性的圆桌，叫《遇见他们》。那张春对我个人影响非常大，为什么？她让我第一次意识到，真诚这件事情太可怕了。他不会特别的委婉，他会很直接。他的直接在于，如果他感受到不真诚，他感受到不被尊重，他会直接的表达出来。所以面对他，你们要给到他足够的，也是足够的真诚、坦诚。年轻人的那种热血，他是都能够 get 到的。芷兰女，她跟孟雨桐2个人有一点像，就他们身上，你能够特别的明确的知道节目组为什么请他们俩来。在我看来，当一个人他为什么被请来的原因太过鲜明的时候，这个人非常不好踩。这意味着公众对于他们的兴趣就是这一点。如果你问到那个问题，我全部的精神都集中起来了。可是，我一个节目不能只靠一个问题支撑着。芷兰女她就是因为这次上了歌手之后，引起了很大的轰动。但是对于她就是喜欢跟不喜欢，可能是壁垒非常分明的，甚至可能批评的声音会多一些。当一个人他以这样一个非常独特的鲜明的形象出现在我们面前的时候，这个独特的名字，这过程我觉得非常好听。所以对于他来说，其实所有的好奇都来自于这个名字的前后发生的事情。古玉刚才说的没错，就芷兰女这个路程，因为争议背后就有对可述说的空间。孟雨桐。我对于他没有那么的了解，但他后来一些引发的一些争议关注，我大致知道。那目前我从一个旁观者看，这个女孩发展的还不错，但是这背后她自己一定经历过所谓心路历程。就我突然从一个素人，然后瞬间获得了所谓这个时代的那个15分钟，这背后发生了什么？有没有一些什么深层次的原因？发掘一下。孟雨桐是一个有故事的人，是。所以这是这4个人我看到以后，这个选题带给我的一个基本的感觉。
时间非常有限，准备的时间会比较仓促。那我想我们现在先把这个组分一下。这是目前积分的情况。OK。前4名就是4个组的组长。他们还没加最后那10分5。因为他这个发布在那个结果出来之前。实际上，这轮考核选择蛮有意思的一件事儿。1、2、3、4，也就是庞征、李雨佳、杨凌卫和王韵林，你们可以去选嘉宾。但王韵林对于你来讲，你没有选择嘉宾的权利。韵林有点惨啊。反过来，前4名你们有选嘉宾的权利，但是你们没有选搭档的权利。后面谁选你，你没有办法控制。反过来倒是排第5的这个人，既可以选嘉宾，又可以选搭档。第5是张诗雯、王玉。天哪！哇，对不对？天哪！那我没得选。我才弄清楚规则。那最惨的是王韵林啊，他既选不了嘉宾，也选不了搭档，对，他没有任何选择，还拿了第4，被天选的女孩。所以碰到这种时候，我就想，我对谁好奇？问自己，你对谁真的好奇？不要想难度，都很难，都非常的难。问自己，我对谁最好奇 ？OK， 用这个来去想一想。那选吧。庞征先来。庞征第1个，屏幕上写下你的名字就好了。我把那个笔调出来。庞征感觉要冲上去了。来吧。庞征会选。庞征选谁？张春老师吧。张春。但他们年轻，他们会不会害怕？嗯。我感觉他应该选孟雨桐。你看，果然。张春，果然张春，你看，果然。张春这种就是天然是个表达者的嘉宾，对吧？就是起评分很高啊。对，反正及格分肯定是能拿到，但这也很难深入，对，很难抽筋打量。这难度大了，这鲁豫老师可熟。对，鲁豫老师刚刚猜过。鲁豫老师肯定要求比较严格。那是啊。但张春是个好的嘉宾，是个非常好的嘉宾。雨佳应该。fly。雨佳打游戏吗？不打游戏的人很难选 fly 吧？我觉得男生会选 fly 吧。哇，他俩都不假思索啊。早就看好了。者来女，他选了者来女。者来女应该也能问出点东西来。当然。对。第3是谁？凌卫是吧？我觉得韵林的想都不用想。我想的哪个也不归我，对吧？跟上一次的似曾相识的情景。你上次是第9还是第8？最后一个啊，第9。没想到第4还是没得选。已经到半山腰了，还是没得选。我想采访白旭旭。啊？是因为人帅吗？帅也很重要，但是更重要的一点，我觉得他太神奇了。对，就是他那个人生选择。这哪儿跟哪儿啊？这挑哪儿跟哪儿？对，他一个人活了好几辈子。子琪想到哪儿了？会选谁？是你。行，你确定啊？子琪最想才艺老师。你一会儿就要问我几个问题啊。我们待会儿临时来一小趴。来一小趴啊！好期待，我比期待那个更期待。我被人家画上台步。好，要犹豫一下了。他应该孟雨桐吧？哇，孟雨桐。我已经猜到了。我也猜到。主要是我真的不打王者荣耀。
女孩子对于电竞选手还是觉得距离有点远。嗯，挺好的，韵林，奇妙的缘分，对吧？选择是比执行更难的一件事情。我好像已经知道我自己会是哪个了。Fly， 我告诉 Fly 你是最后被选的那个，黄金第5名。因为王玉和张诗雯是并列第5的分数，是吧？对对对对，所以你俩得石头剪刀布决出一个正式的第5名。石头剪刀布，哇哦哇哦，那我就先选吧。王玉选谁？哎呀，选谁呢？庞征，庞征，王玉选谁？王玉选张春，选庞征。这个搭档，这个组合，王玉搭庞征。我想选的搭档就是王玉。我觉得他们第2组选的应该是选的搭档，而不是选的被采访者。有可能，有可能，对。综合考量了，搭档更重要。因为他们是2个人，只要有1个人去采访就可以了，另外1个人打辅助。嗯。你猜诗雯会选谁？女童。他选谁还挺难判断的。会不会选雨佳？他跟雨佳又熟悉，我觉得可能会选雨佳了。默契，但是一个台前一个幕后哦。对，还是要考虑到搭档的一个问题。好，要犹豫一下了。想不想猜一下？好紧张，把我都搞紧张了。很难猜，它还挺有互动性。猜一下。想不猜？他会选林蔚。哦。他选了谁？选了雪兰莺。哎呀，雨佳开心了。哦，他俩终于搭档了。你俩是不是已经搭档过一次了？没有，我俩从来没搭档过。没有，他俩选了好几次，终于搭上了。所以班长又见面了，学委又见面了。班长，哎呀，一个班长，一个学委，是伯仲之间这是。那我很好奇，诗雯跟雨佳他们到底谁上呢？这个不好说了，这个不好说。接下来是谁？这是朗子是吧？又是经典的2选1。啊，上次你也是2选1对吧？回去，漂亮。哦，孟雨桐。好，你猜的好准。大家都不太选 Fly， 不懂，主要是不熟，对啊。子泰嘴角的鸭子片。但我觉得这个应该适合他。你看他嘴角。那子泰肯定喜欢 Fly。哦，这子泰看来是胜券在握的感觉。子泰玩吗？玩。那他太合适了。要不你帮我写上。你要写下你自己的大名。我觉得这应该是最好的安排。是吧？对。都已经开始耍帅了，写名字。怎么写？先写泰再写子呢？你们今天回去得开始着手做功课，然后讨论。每个小组要在明天，交给各位老师以你们的采访提纲。明天。这个提纲呢，会交给各个嘉宾去看一下，他们可能会有个准备。因为不是每个嘉宾都可能特别能言善道，他也需要大概梳理一下我要讲什么，我给你讲哪些故事，准备哪些观点，
所以他也需要有所准备。准备的时候就那么点时间，从现在开始到后天录制的时间已经有了。在此之前，你们双方怎么样分工？你去看什么，我去听什么，怎么样共同完成那个文案？关键是最后要选择谁，在那一天代表你们2个人去完成那一次采访。这只有你们自己来决定。哎呦，好难呐！那个分配其实还是挺容易纠结的。哎呀，来吧！刚才其实，在看的时候，我们已经在讨论了4位：张春、者来女、孟雨桐，还有 Fly。4位被访者，我们心中最想访谁？我很好奇，全玲老师和易老师的选择。选择你一样的吗？我就加1，我就加1。同时亮，来，3、2、1，亮题板。啊？为什么孟雨桐？哇！哎呀妈呀！你们俩都是 Fly。智胜，你是不想让我们看到是吗？你写能再小一点吗？张春老师，那者来女老师，哲老师轮空了。我们先聊聊你们仨为啥会同时选择孟雨桐吧。不，我先聊聊你。对，那就从这边开始吧。我之所以想采访张春老师，其实是我对心理学家都会有一种好奇。他看着他自己的生活，他还会不会像我们一样有那么多的问题，有那么多的困扰？他出现了我们常有的那种问题和困扰之后，他是怎么去用心理学知识，或者他有什么自己独特的东西去解决？你其实想知道他们是医者能自医吗？是吧？一是医者能自医嘛，二是这个东西到最后会不会变成一个负担和负累？我更好奇智胜为什么对心理学这么感兴趣。因为我心里有很多问题，这是真的。想医者自医。对，你感受过心理学对你的帮助，所以说你就会不断的去了解心理学，然后不断的去填补你自己心理上的那些缝缝补补的是吧？对，缝缝补补的。你刚才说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能免费上心理咨询课，这是核心原因。我也觉得是，起码能打个折是吧？对。你是想被张春老师采访？想被张春老师治疗，问一问。打一打，我的采访标题就是跟张春老师聊了4个小时，被治愈了。括弧还是免费的。而2位是 Fly， 因为就是我对于这4位嘉宾其实更加有一点共同了解的，可能就 Fly 会多一点嘛，因为我们这一代人是跟着电竞一起从这个被大家不太看好的娱乐的模式，然后慢慢走向正规，走向比赛，走向国际的这个比赛舞台。给青少年去树立一个，他们会用一些打游戏来逃避自己的一个角度，可以更好的去从他口中去向更多的青少年去表达，成为一名职业选手有多难。然后你需要做的是什么？那你要逃的时候逃去哪？我要逃去打台球去了。之前是斯诺克职业选手。俊霖 Fly 我就完全是在我们意料之中啊，因为你真的很喜欢。是因为最开始我们代言王者的时候，第一次去打表演赛，我跟 Fly 就做过队友。我认为 Fly 还是有挺多的故事值得去挖掘。然后他算是很早一批打王者荣耀职业的那一批电竞人了。就是最开始的时候，他们训练什么的，据我了解，就是工资什么的都并不高，就是生活上面是非常困难。就是那个时候去打职业打电竞，然后呢，他是怎么样下了决心去做，然后又是怎么样坚持下来的？他现在被叫做是 KPL 最高的山。就是他获得了很多的冠军，然后他现在应该是有3款自己的 FMVP 皮肤。一出场大家就膜拜的那个状态。对，其实算是一个选手最高的荣誉了。哇！然后他有3个，这个是从来没有过的，所以他已经有这么多的荣誉，他为什么现在还会再继续打下去？其实这个也是我想去询问的。太陌生了这个行业。哎，我其实特别好奇的一点，你说以前游戏这个东西，家长们会觉得说谁家孩子打游戏
怎么不正常上学，不正经上学，耽误时间，他的父母会怎么看他？它是2个概念，就你在普通人里面打到第1，可能你去了职业之后，你会发现你自己还有很多的东西要练。是的，玩游戏跟做职业电竞选手完全2个世界的事。其实我认为职业是需要很高的天赋的，就是他要记的东西其实很多的，就是他们都是非常聪明的人。你需要记很多的那种时间节点，然后还有很多的小细节，然后每个英雄的技能，包括他们能夸张到什么程度，一直在集中精力操作的同时，他们会记对方的一些技能，还有多少秒会好，他能准确的告诉你。比如说3分42秒，他的闪现好了，我们趁他还没好之前的5秒钟，我们开一波团，先把他抓死，就可以算出来是吗？他们一直在算，比如说对面有什么野怪什么要刷新的时间都是固定的，他们会提前，比如说半分钟就开始做部署，然后5个人怎么分工协调，这种是一般人完全做不到的。就我们可能在顾操作的时候就已经很难了，别人一边顾操作一边顾这些东西，所以这个非常需要天赋。是我对这个完全不了解，你刚才说完之后的话，我竟然有兴趣采访他。哦，而且现在王者荣耀也是亚运会项目嘛，他们也是在为国争光。然后像前面也是有那个沙特的电竞世界杯。他们最早的时候是表演赛，然后也会升5星红旗，总冠军也会站在台上会带金牌。其实那一刻民族自豪感还是会爆棚的。对。我现在终于理解了，电竞选手和一般打游戏是2个世界，那我就在第3世界。我们都在第3世界。我们学校里面有大1的同学疯狂迷恋，而且玩的也很好，说国服什么前200，就是他自己在他的那个圈子里非常厉害。然后父母就觉得到底行不行，非常简单，让他到上海试训2周，回来就戒了。太累了，深受伤了，太累了，就是连那个入门的那个训练，手速训练，对，手速也最基本的操作，然后来一下，你有没有天赋，一目了然。就那个门槛是非常鲜明的，而且每天训练10几个小时。你觉得爱他的原因，只是因为他是你生活之外的一个选项。当他成为你的主轴，还能爱他，我才是真爱。那电竞选手是真爱，真天赋加真勤奋，确实不容易。然后我们3位全是孟雨桐。陈明，你先说。我的理由显然是为2位老师做幕后的。我们就不能来个3采访吗？我们可以搞个圆桌，3个人采访1个人。哎呦我天，这1个人，那孟雨桐应该经不住你们3个的轮番轰炸。我们不轰炸，我们是更丰富的呈现它。你们3位如果一起采，那叫审讯。你们3位一起采，犯多大错啊！哎，但是我选孟雨桐只是因为她跟董明珠老师在互动中的很多的内容是我们课堂上的一个小教材哦，它是我们的一个小片段。哎，这个点很有意思。因为我在高校里工作，它跟我们很多大学生所面临的困惑和诱惑是高度一致的。我们在现在传媒行业里，其实很多人有自媒体啊，然后账号运营的这种想法，甚至他所遇到的那些机会，那种一夜之间的机会和他之后的选择，其实正好切中了我身边的真实困惑，所以我想也了解的更多一点。那2位老师为什么不约而同加1了？就您先说。你来。刀光剑影啊！您先说，您来。因为对我来说，孟雨桐是一个有故事的人，而且故事质量极高。就这个故事背后有争议和矛盾冲突，它就天然是好故事，因为它和董明珠老师的故事非常充分地显示了2代人对成功和成功路径的不同看法。就什么是成功？怎样才能够走向成功？可能董老师认为说你在一个企业就得实习生一步一步熬过来，但是今天这个世界除了熬，它的确在孟雨桐的身上有一些特殊的机会。所以他进来其实就是带着光环的，有一些命运感的东西。对，当你带着这个光环进入一个大企业的时候，大企业的老板是否认为你还是基层的小员工，这是非常有意思的话题。他的不断的交错的选择，又使得这个故事有波澜，然后引来了巨大的社会争议。也就是说，这个故事并不是一个个体的故事，它是有公共话题度的。像你说的，对，是公共话题度的背后，代表着一群人不同的年龄段的人，对成功的看法，所以它是有价值观的。这在我看来，就是一个极其完整的好故事。哎呀，所以它太值得采访了。是这样的，我觉得是孟雨桐是具有当下性的。对。我在南方人物周刊的时候，我们说我们报一个选题，这个选题为什么过？我们有3个要素，叫有种、有趣、有料。对，这是南方人物周刊2004年创刊时候我们
在一个就是创刊会上提出的，但是其中具有一个就 OK， 你这个选题就成立。如果3个都具备的话，那你就是你中彩票了。你想想，我们看到的关于人物采访的东西，无论是电视上的还是文字上的话，有几个人能够达到有种有趣有料？这太难了。孟羽童的话，他是有趣，然后有料。有种这个是那是另一件事情嘛，那个要求的是有另一种状态嘛。对于一个深度人物访谈的话，就是人性的幽微性。在他和董老板之间的这个公众层面的一个呈现上，发生了就是很多新闻，但这个新闻的话，就是孟羽童的回应都是弱的，甚至没有回应。这中间他的心理到底是什么心理？当然，他可能做出了相应的回应，但在我看来的话，他不具有强回应的那个状态。最有意思的是他的语言没有回应，他的行为全都回应，因为他做出了选择，所以他才有意思。所以我觉得这中间，他的内心到底什么想法？他做过什么样的思想斗争？因为他们已经几次了这种分分合合。然后包括最近的一次在公众平台上直播卖货什么的，然后又发生了一次大的新闻，大家也都知道。这中间他没有委屈吗？他没有怨气吗？他没有不解吗？类似于就是我想知道那个人性的幽微的东西，就是在人性的那个夹缝里，我想要找到一颗就是它其实是非常有力的人性的种子，但是他把它深深的埋藏了起来。我一直想要看到这个东西，它不是阴暗，就是大家不要理解为是阴暗，就是人性的复杂性。因为我们做深度人物访谈的话，我一直在说的是我们要呈现的就是人物的复杂性，而且特别是在公众层面的人物，就是关于，因为他们身上都有标签。那我们做深度人物采访的话，需要如果做的是公众人物的话，把这个标签一张张撕掉，或者是再往他身上贴更多的，呈现他更丰富的样子，就是那个人物人性的复杂性。妈呀！哇！我已经不太想看他们2位采访了。我们现在把孟羽童请过来吧。我好想看。掌声有请孟羽童老师来！没有，我鲜明的感受到我从小看新闻的时候的央视和南方在小和大上面的那个区别，就是全林老师背后天然带有一种时代关照，一种宏大叙事，可以从这个小切口里看到一代人的焦虑，2个不同代际之间成功观念的冲突，它天然就有那种宏大感。但是南方就是我小的时候，它天然就有幽微，它就是在大中见小，在人性的那个小缝隙里挖得很深很深的地方，然后再往上照见。哦天！然后鲁豫老师，我刚才也在想，鲁豫老师又天然带着那凤凰的气质，对国际化，然后温暖人性的那种情感。所以其实我刚才说这里汇聚了3位最棒的访谈老师，不是一种场面话，不是客套话。这真的背后，我能看到央视、南方和凤凰。果然又给我们贴了标签儿。不，这不是我个人完全纯属我个人的狭隘的理解。这如果真的几位老师能够同时从各个角度来完成的话，这人物得多立体啊！这太棒了，我就感受内力在里面雄浑激荡。但我不知道这场上这几位现在压力大不大？我们已经把这个期待值调到这么高了，我看待会儿谁踩孟羽童。8位同学已经组成了4组搭档了，看看他们接下来在具体操作过程中的表现。我感觉是聊聊这来女和你会有非常大的。我也是这么想的。你好呀，队友，我们终于成为一队了。我们终于成为一队了。我现在梳理一下，刚刚老师都说了些什么。收集资料，这个考察1天的时间。我能不能冒昧的提一个需求？直说。可不可以我来主持？可以。真的吗？真的。这么轻易吗 ？Yes。真的吗？真的呀。好。真的。姿态好佛呀。我以为你会就是跟我小小的 battle 一下，因为我觉得大家都就是干这个主持这一行，大家都会想出镜。你居然如此，就这样子给了我机会，我好感动啊！没关系。他有一点flash， 闪电，这闪电的感觉。没事，那好，那我就更要把它弄好了。可以，既然如此，可以的，我会全力
太好了，我觉得咱俩应该还是可以好好搭的，虽然说从来没有搭过。Yes。他是先是去了 RW， 然后去了 GQ Happy 是吗？这个战队，那个 Happy 是现在的 AJ 嘛 ？AJ 就是狼队是吗？啊，他不了解呀。他没得选，他是最后轮到那个。怪不得呢。AJ 是 AJ， 狼队是重庆狼队，它是2个战队。那他现在到底是在哪个队？他在 RW 峡。我查一下吧。我看他的微博名是 RW。他现在那就是在 RW 峡了，那个。就还是在济南那个队。Yes， 济南 RW 峡。哦，他不了解，他去猜，然后这个了解的做幕后，不太对呀。追问很难，因为你得背景够才能追问，提纲好给。他们不太了解，就是采访很重要的是追问，没错，而并不只是只按采访提纲提问题。吴畏、一诺、暖阳、青青、百兽等知名选手都在公开采访中表达了自己对弗莱的崇拜。群星闪耀的职业舞台，它就是对抗路的尽头。对抗路的尽头，对抗路是游戏当中的一个术语，还是一个什么具体的？从对抗路开始解释啊？这哪能是一时半会儿学会的呢？从对抗路开始理解的话，后天就要采访，有点难。有点难，明天还得给提纲。子泰，你上吧。就是在王者荣耀的比赛当中，就是游戏当中，它分3条路，对抗路、中路和下路，就是那个射手座那条路。没玩过王者荣耀对吧？没有。这个真是不懂。我其实连王者荣耀和英雄联盟我都没有太搞清楚这2个之间的区别。这甚至连我都知道。等一下。没事，我自己先研究研究，然后。等一下，我觉得我们也可以 battle 一下。不用 battle， 不用 battle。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这个东西有什么不懂的，我交给你，我来了解。但是我不想问他太多这个，就是关于他的这个。他具体的一些技能，比如说这个怎么样可以打得更好啊，这种方面，我可能会让他提一些建议，但是我觉得就不想深挖。你对电竞了解吗？还行，其实我真挺了解的，因为去年是他们 KPL 培训营的一员，认识很多这个圈子里的人。来，子泰把主动权拿回来。他这个必须应该让的，从负责任的角度也得拿回来，对吧？对。哎，我想想。咋了？没事。其实我忽然觉得，如果说感觉你对这个比较了解，让你来主持，其实也可以。哦，太棒了！哇，这姑娘这格局，可以。那也可以，我真是都行的。如果你信任我的话，那我来也可以的。如果你非常想，那就你来也可以。我觉得反正我们是一个共同体。不在乎你或者我，就是我觉得我们就是盘下来，觉得谁目前理的逻辑比较清楚，然后整体感觉了解的更全面，那就让谁上，然后就都可以。可以。他其实内心想要。这笑容什么意思？可以啊。什么意思？可以啊。就你其实还是想去主持的。我可以，我是挺想去的。你是挺想去的。对，我是挺看得出来挺想去的。其实我也有点想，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个。我觉得都可以。就明天我们盘下来，然后看情况吧。行，那明天再说。不是，这都行可不行啊，就得说，我觉得我更合适。对呀，担当起来。哎，你们俩别去了，我来吧。他们俩别去了。我们加油团纷纷准备下场。我想上了。那咱们咋做功课？你有没有想法？我是觉得我们先单独分别做，我也是这样认为，因为我觉得2个人做效率太低，非常的低。是的，而且2个人就是我们的观点和想法肯定是不同的，尤其是对于这种人物采访，而且我觉得我们也不必着急去定最后由谁来采访对方。对，我也是这样想。然后等到明天来了这块儿，我们再共同讨论我们做的功课是把它合并，还是说有一个取舍，这合作竞争关系，对，这非常良性。我觉得非常赞同，完全赞同，非常赞同。那我现在有2个特别想说的点，你说。第一个点就是，就无论是谁来访，我想我们其实也可以穿的稍微视觉系一点。我想到这个就是设计感一点，对，就是不那么像学生。我是觉得我们采访首先在长相和
这个打扮方面不能让他觉得你就是在采访我，或者你跟我很有距离感。对，你就是要有一种我们是自己人，就是我特别懂你，我超懂你的那种感觉。或者就是因为我们本来就是一个比较学生的，我们完全没有必要跟他装作一个成熟的采访者去。对，就是那种他。完全没有必要，没有必要。我们就是去撞，用真诚撞金，真诚。对，因为我觉得咱们俩谁去做分都不会低，我是这样觉得的。我对我们俩很有信心。好自信呀！喜欢他这么说。对。但我觉得他难的点可能也就是咱们两个能不能找不同的角度去问这个问题，把他身上那个壳让他试图在这个里面放下来一些。你说的特别准，他现在还在宣发期。对，就是他很多话他想说，他可能心里可以拉一根弦。对，所以他难可能就难在这块儿。但是这一招虽险，胜算却大。这俩孩子真默契呀，班长、学委，就是对于最终我们的那个呈现上，谁来上，你有什么想法吗？我有点怕采访女生，但是你有什么想法吗？我不确定。我想采访她。黄峥已经显现出了我想采访的峥姐霸气，这不就 OK 了吗？那你来，就 OK 吗？可以，我 OK。其实，在这4个嘉宾里面，我没有太多纠结和犹豫，我就选择了张春老师。我也没有，因为我刚刚在检索他经历的过程当中，我发现跟他还是有一些相似的地方。对，然后相似的经历，但是我们有不一样的选择，包括我们对于一些事情有不一样的看法，所以我还蛮想问一问他的。如果可以的话，我是想向你表达，我是想做采访他的那个人。宇哥，咱就是。我有点想让你采访。哇，你真的假的？对，但因为我觉得她还是比较大女主的感觉，我怕就是我的视角会给她造成一些天然的隔阂，或者说让她在表达上有一些天然的顾忌。因为这是一个合作的课题嘛，我觉得我们是共同的目标，是我们共同把它做好。对。然后在前期的准备上，可能你的另一种视角也会给这个选题一些新的角度和启发。我们先准备。可以，我记一下我们的基本信息。我觉得这一组很有戏了，没有绕任何弯路。我其实没有看他非常多的报道，我大概看了3、4个不同的网页，但是在每一个网页里面，他的经历、他的做法，还有他表达的那些观点，我就觉得好能共鸣。他有本书就是记录他患抑郁症的那1000天，然后他当时就有写到，他第一步决定活下去是从吃狗剩汤开始的。他要养活他的狗狗，所以他给他狗狗做那个排骨肉。然后他狗吃肉，他就喝剩的那个汤。我也是，我心情很差的那一年，就是人生比较低谷的那一年，我养了一只猫，然后那只猫也是不断的在治愈我，因为它要活下去，所以我觉得它陪伴着我，让我也有了继续往下走下去的一个力量。就是都是一些很细节的点，但是就感觉好像在照镜子。哦天哪，他跟张春共情了，经历高度相似。为什么哭了？我觉得你说的很对。你为什么哭了？而且我那本书其实我，不太敢看，但我又很想看，是因为他这本书里面讲的这个死亡课，我到现在我都没上明白这个课。为啥呢？就是他陪父亲抗癌是900天，我是8个月的时间陪我父亲抗癌，就是从我知道我爸爸患癌症到他离开我，其实就8个月。然后现在是8月7号，就是明天8月8号，就是2年前的8号，就是我爸爸离开我的日子。哎呦，真心疼。今天看到这个题，我觉得有一种
我不知道怎么说，就是冥冥当中好像他带着我要去见张春老师这样的一个感觉，但我现在还不知道要怎么去面对死亡这个课题，我也不知道我该怎么跟他去聊起这个课题，但我有一种冥冥当中的感觉，我觉得通过这次访谈，可能很大一定程度上是他可能会治愈我，或者是他会解决我心里的一些问题，而不是我现在想着我要去问他一些什么样的问题。但我觉得你是很坚强的。我不知道，我都没你坚强。不会，每个人面临的问题不一样。就是他说，幽默的，有着无限生命力的，爱玩爱笑的。我爸爸也是这个样子。我刚刚看到就是这一行字的时候，我其实心里也有一点难受，但是我觉得，就是它并不是一个不好的事情。这是我看到时候，我看到他写的这些文字的时候，我会很受触动，然后会觉得，就好像世界上就有很多人，然后面临着我曾经面临过的问题，但是他们给出了不同的答案，然后他们有不一样的做法，我就觉得还蛮奇妙的。哎。我感觉这不是他的课题，这是我的课题。是我们共同的课题。是我们共同的课题。他俩搭档这个化学反应，真是没料到。真好，特别美好。走吧，今天先好好休息，没事的。明天我没上过课。我对这个课题很有信心。我也是。就是我觉得在嘉宾有一种很强的共鸣和好奇。是的。这个很难。这组可以。我对你们俩有信心。对。是的感觉，完全同时，今儿都开始都妆发了，看。对。Good morning。什么动作？咋了？水咋这么大？这电脑放了啥？这来女。这来女。吓我一跳。我有问题想问你。你说。你们上次那个访谈是多长时间？90分钟。90分钟。Yes。你坐下来体感是什么样子的？我觉得很快，我都没想到90分钟那么快。你们问题问完了吗？我们没有准备固定的问题，就是在那聊到什么问题就问什么。真的就是在聊吗？那你不担心这样聊就会没有一条主线？你会担心吗？当时鲁豫老师跟我们说没有那么重要，就是可以跑题。可以跑题？因为我们那是个畅聊的节目。哦。你采访谁啊？啥？你采访谁啊 ？Lady 啊 ，Lady 啊 ，Lady 啊 ，Lady 啊。这来女，那蛮好玩的。王一乐啥呢？他到底在笑什么？你笑什么？我一听你唱 Lady， 我就想笑。什么？我一听你唱 Lady， 我就想笑。Lady 啊 ，Lady 啊，就像一个开关一样。我希望你以后不要有不开心，但是你不开心，我就在你面前唱 Lady 啊。觉得这个玩意好笑的点在哪？不知道，我就是想笑。我是真的在笑，你知道？还期待你能给我一个很冷静的分析。
就是相信。我怎么回事？不是，就很单纯的觉得很快乐。哦，代教老师们上班了。Hello， 晚上好，老师。你们有什么要找我的？我在这儿。好的。说完，你比较想从就是一个什么样的主脉络去问他相关的什么问题？我现在还没有捋出一个很清晰的框架，但是我直觉知道我有几个很想知道的点。第一条线就是关于他上歌手和最近围绕他的一些争议，比如雷迪亚，比如他一直在改名，介不介意提自己的名字。那第二条线就是他的成长线，他很喜欢描述那种本土的、乡野的，就包括音乐是传递什么天与人关系的这种比较宏大的命题。所以我觉得他在音乐方面很有自己的理念。我就想挖一下他跟家乡的那个情节，为什么他一直在唱民歌？那这个跟他自己的成长线有没有不一样？就比如把他从青歌赛时期，然后到什么彩铃大赛时期，到歌手啊，音乐风格的一些变化呀，什么都列在一起，做一些视频的切片，跟他一起看。那其实这两个事儿背后，我最想理的一个脉络就是他跟他自己的关系。这个角度是对的。对。这个问题啊，我觉得就这个方向很好。然后我给他列了一下，就他之前李翠霞的时候，他没有什么就是公众的展现，可能他是一个秦腔的传承人或者怎么样。但到了曹孟飞这个阶段，他就参加了超级女声和想唱就唱那个彩铃大赛。那当时我也去找了一下，就是官方对他的评价以及这个比赛对他的评价。然后他的评价就是觉得这个人是淡淡的、很温柔的，是不张扬和不外露的。就这个跟他现在的评价应该是完全相反的评价，是的，对吧？然后从曹孟飞之后再到曹雨涵这个名字，他用这个青歌赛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他其实是一个比较成熟的形象，在唱一个民族很传统的民族，对，很经典的那种民族唱法，所以老艺术家那种。对，这个时候就让人感觉说，哎，他好像又有点不一样。然后有者来女这个名字之后，他又有了一个转变。那他这个循序渐进改变的过程，是不是跟他名字的改变过程是能遥相对应的？就这个名字可能是一个脉络，是他成长的一个他自己可以去聊的一个脉络。对，棒，太棒。而且我觉得这些我们在公众的层面上是找不到者来女的抓手的，因为公众上面都是他公关过的、形象过的、美化过的一些东西，所以我觉得我们可以从他的歌词或者他的音乐表达里面去找一找，因为这个是完全是他自己的东西，对，就是没有别人没有办法改变他的音乐。为什么我会有点想去看一下他在歌手里的一些呈现？就比如《玉盘》那首歌，为什么他会这么唱？就这里边藏着他自己的东西。是的，这组配合的不错。这真的是，就两个人是往前走，垒砖。所以我感觉整个捋下来之后，咱们对于他的想法就从杰森讲到变化，然后变化讲到跟自己的关系，我现在跟你是一致的，对齐了。就这一串问题，如果你让我问的话，我完全没有问题，这就是我很想知道的问题。就是如果这个节目做出来，你也是会想看的。我非常想看，而且无论你来问还是我来问，这些问题都是我发自内心的问题。真好，太好了，太好了。看一下我精心设的标题现在进行时效，来者何人？过去时效，这来女的来时路。然后未来时效，敢问路在何方？说得很好，非常好，特别好。黑神话了，黑神话太黑神话了。他们俩是不是还没决定谁问的？没有，他们刚才的表达都非常的平均，无论你来问还是我来问。你想从哪个点切？其实如果是我去访谈，我肯定会从他的家乡方面去切，因为我们俩在这方面会更有共同话题。我可能会跟他就更多的去从一个西北人的角度。你家是西北人，兰州、西安、陕西是吧？陕西。现在雨佳在说他的优势，就是你看，我是老乡。是，但我听到这儿，我会稍微，如果我投票，我会稍微偏雨佳多一点。我觉得他刚才那个姓名那条线，还有西北老乡的优势，会更稍重一些。求他们赶紧定下来。是的，就没时间了，要交大纲了。我感觉如果是我的话，我开头可能不太会，因为你从家人开始切，你有鲜明的优势，我有可能会从黑神话那块开始切，因为那是我的舒适区。然后他对于音乐的理念，然后对于文化的传承这一方面，但是你看啊，就是我觉得如果从黑神话这边去切的话，有一个问题。
就是在黑神话之前，他其实已经有自己非常独特的音乐风格了。然后黑神话可以说是他的一个展现，但是他在黑神话之后其实并没有一个特别大的转变。不一样了。我感觉这个点我能提供一个其他的思路，因为我感觉跟我很像，跟我也很像啊，就是跟我们确实真的是发展历程很像。我觉得机会来了，那我真的要把它拱手送人吗？既然我有一些我想表达的东西，那我就要站在这里来表达。即使我在不了解他的时候，凭着我对他很细枝末节的那些观察，我觉得他内心是真诚的，他愿意把这些 title 往他身上放，也是因为他自己相信。但是相信之外，他面对那么多直接对于他人生而不是他作品的评价，还是有一些怎么说呢，不错的。就是我们真的聊到足够真诚，他真诚的那一面也是会流露出来的，他不会一直待在他的壳子里。但你就比如说我啊，如果采访的对象是我，我是坚决不会让他挖掘出我不想说的话的。要是你在这一组，你想完成现场采访，你会直说吗？会，我肯定还是会。而且我觉得先定下来，其实效率会更高，就是会围绕一个主轴，然后谁主谁次谁配合的话会更明显。他们俩我感觉是都清楚的知道彼此都想，所以干脆先搁置一下这个，先拿内容来撞。所以我特想让他们猜一个丁壳，赶紧定下来得了。刷揪啊，猜丁壳。我觉得今晚如果时间充足的话，我们打2把王者荣耀吧。我肯定没有办法在一晚上把它玩好的。对，你不用玩好，你就感受一下这是个什么东西就好。可以，他打的都是电脑端。什么？就是手游啊，它是手游。但是他玩，他不是比赛都是在电脑上比。比赛也是用手机，大姐。用手机吗？手机呀，你这让我很害怕。好，还好问了一个嘴这个问题。那等下带我玩2把，但是前提是我们先花半个小时，你带我了解一下那些英雄什么的，肯定是没有办法完全了解全的。没关系。好。我之前好像跟他是打过游戏的，你跟 Fly 打过游戏？哇塞！因为我们有一个特别爱打游戏的工友。啊？对。是你吗？是你吗？是我吗？那你可不可以问一下他那个工友？那个工友他就可能没办法联系他了，因为他可能某一天会在这观察我们。我知道是谁了。原来是你，小哥。这好几堵墙都被打破了。没任何墙了，这好。我知道是谁了。OK， 那别讲了。好。好的。OK， 我先给刘玲打个电话。韵玲，就是你可以想一些，特别想了解他的，然后我们1点半的时候给他的好朋友，他打个电话。谁？她叫灵儿，她是现在 KPL 的当家女主持。你看人脉可以啊，好几次都是他找采访嘉宾。是。嗨，姐。就是我们明天就要去跟 Fly 见面了，然后这次应该是我的搭档去采访他，然后他现在也在我的旁边。Hello。好，哎姐，就是你对 Fly 印象最深刻的点是什么？他那时候有发个微博，我觉得这个微博你们是要提到的。哪个微博？就是从 B 组开始打才有意思。从 B B 组那是B 组应该是 T。B 组他没听明白。B 组就是那个，完了，这些对于韵玲来说，可能就是那个时候外部的舆论啊，包括教练组啊，对于 Fly 是有一些质疑的声音的，就是觉得他可能不适配于当前那个版本。对，版本也很重要。是要围绕着射手跟打野去建立体系的。我们评价一个对抗路是战坦双修，其实他最早的时候还是这种站边切 C 的能力，但这种很无奈。所以他那时候就是一直在练习坦边的国服，然后也用这个坦边去上巅峰赛什么的。天哪，我真觉得他很不容易。韵玲现在那个表情跟上高速似的，韵玲都是乱码。想想还有什么要问的，趁现在姐在，赶紧抓紧问。那他是不是最近他们这个 RW 啥是不是刚输了就没有办法继续夏季联赛了？对，但他还可以打年总嘛。那姐，他跟他哪个队友最有这种故事？他之前跟九尾一起组队去爬山。九尾是
九尾是一个就九个尾巴的那个九尾，就是九尾。对。除了他本人，我们想就是再聊一聊关于整个电竞这个行业。出乎了电竞圈，参加各种各样的活动。他之前还说过一句话，感觉他在燃烧。我觉得这个就是他觉得自己的身段那种回馈，包括后面真正转会之后里面有幽默的一面。还有什么？快速。你看，其实他都找不到什么想问的，咋追问？他没有一个信息是知道的。他没听明白。哎呦，这个真的贼子太，这个领域跟其他领域不一样，这不懂，就是一点儿都不懂。这其实挺难，在1天之内了解这么多。最主要是搭档完全了解。是。经理有没有什么想跟我们继续补充一些的？希望猴子还别丢脸啊，别在节目里整个倒数第一啥的。我现在一直倒数第一姐。真的。拜拜了，就这样吧，拜拜。子泰会等来他的高光时刻的，迟早的事儿。我要红温了呀！好好准备吧，好好准备，好，拜拜。哦，可以。我们现在要不回去各自准备一下，看看有什么点可以再补充，然后我们到了晚上我们再继续沟通。可以。好，走。赶快说呀，争取啊！急死我了！哎呦，你们组谁访？我来了。你来访？啊，你来访啊？对，他是强大的技术支援，就是强大的内容策划。这是你的高光的项目，子泰。他打的都是电脑端，但是手游。B 组那是B 组应该是 T。天哪，我真觉得他很不容易。你再往前一步。玉林，有信心吗？真的。但我肯定不能保证说我们一定是最好的，或者说怎么样。但我尽力，我带着我们俩共同的荣耀冲。可以。啊？这？你看起来心里很没底的样子。你能再多说一句吗，子泰？这样吧，我现在看一些就是我自己要准备的东西，然后如果你有时间的话，你就研究一下这个游戏的东西。我们晚上1对1授课一下。OK。好。你知道我现在觉得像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球已经在你脚下了，人已经在禁区了，不射门，非要给别人传球。这悲剧。哎，说一句能怎么样嘛？隆重有请王者历史最强选手唯一一个达成王者荣耀春季赛、秋季赛、冠军杯国际赛、冬季冠军杯、世界冠军杯及各大赛事冠军和 MVP 超级大满贯。大家都说我是最高的山，但在23年的时候我出冠，就我想不到最高的山，那我现在在悬崖边上也是最高的山。他一直在做心理斗争，你看他的眼神，他在做心理斗争。如果他不想争取，他不会有委屈的表情和那种纠结、担心的那种表情。他每次都在嘴边了，然后就不说出来。咱全体集体着急，这是第1回吧？这是第1赛。全天梯第1。就是他们会相当于排位赛，就是排位赛，天梯排位赛。哦。我们来模拟一下好不好？假如说你现在是 Fly， 可以啊，来吧。游戏一旦开始就没有再回头，这个观念是你在15岁的时候就已经想清楚的吗？还是在你25岁的时候，通过这10年的经历你悟出来的道理？我觉得是悟出来的道理，因为所有人就像游戏开局的时候都是忐忑的。你刚刚有提到说，其实有很多瞬间你会觉得很忐忑，那当时做这个决定的时候有纠结过吗？更多的不是忐忑，是害怕和无奈。来到上海是更好的选择。你抱着一种我已经没有什么可失去的心态来迈出的这一步，还是会很纠结的，因为毕竟奶奶还在嘛。那你还记不记得第1次来上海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情景？
我觉得上海非常的繁华。我刚刚就是有一个点啊，就比如说他在提到说他奶奶什么什么那个的时候，然后我那时候其实很想问他当下的一些事儿，但我后面一想到我的大纲是我要按着时间线去问，我不能现在去问他当下的一些事儿，我又强行把自己拉回到那个点。其实也不用完全按大纲，就你觉得当时就想问，那就问了，那就问，然后问完可能过1、2个，我再适当的把它拉回来。对，你再慢慢拉就行，不用完全按照提纲。好，那我来问一下其他的问题。没记错的话，你应该是15年来的上海。对。为什么不选择留在重庆？重庆是我的故乡，但我的故乡可能并不是特别的完美的童年，加上我要给自己谋一个出路，可能只能来上海务工，来给自己找一个事干。而且我父亲也在上海，然后我觉得来找他我会安心。你说你吗？没有，我俩在模拟，哦。刚刚的回答仅代表我个人的遐想和臆想，不代表 Fly 的回答。OK。嗨，朗子，过来，给我一些新维度的思考。好的，我超爱打王者荣耀。你会想知道他对于当下一个热点话题的看法吗？我如果作为一个游戏玩家，我会想知道他为什么会选择玩那几个英雄。对。我想了解他是怎么成为一个电竞选手的。刚成为公众人物的时候，他会觉得拘谨吗？磨合这个配合什么的，对，跟队友的配合、磨合以及训练这方面的原因。是的。哇哦，朗子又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新思路。太棒了，朗子。我觉得，嗨，你打王者荣耀吗？不打，从来不打。所以我如果拿到那个选题，我就是带。那假如说你要采访一个电竞选手，你会问他什么问题？对，我的问题是电竞选手。就是的女朋友都很好看吗？这个问题不太好问，我们已经。嗨，王玉。玉哥，我来问你一个问题。你说。假如说你是一个观众，采访电竞选手，你会好奇什么？我对电竞选手没有任何好奇，就是因为我是个电竞白痴。哎，你们是有就是有一层一层一层提问提纲吗？没有。但我觉得甄姐可以记住，你知道吗？所有的人，我觉得只有甄姐可以记住每一个。她跟我说她可以记住。对，她真的很强。我那时候你选甄姐的时候，我想的是好小子，让你选到好的了。怎么聊得这么开心？好的来了，甄姐，哎。我问你，假如说你是一个观众，我现在要采访这个电竞选手，你会有什么好奇的点？我说实话，我对他不是很好奇，因为每个人感兴趣的点就是不一样。呀，你开圆桌小会不就我俩？诗文，我要来问你一个问题。雨佳，我来问你一个问题。采访电竞选手，你会好奇什么呢？哎呀，因为你又太认真准备了。啊，老师，你是在打王者荣耀吗？经常打。哎，老师，那我问你一个问题。他在问摄像老师，他其实应该发个朋友圈去问他同学什么的。问题征集。有点柔哦。哇，看起来好香。哇塞，怎么会有这么多呢？你俩谁去？我觉得是玉哥吧。哎，为什么你会觉得是玉哥？因为我觉得他想干这个事儿。哎，不行，大家越说我就越那个啥，怎么办？所以是庞征去吗？对啊。啊，那也可以。我拿着筷子来了。但我们在商量的过程当中，我其实感觉到他是很想去的。没有，我就觉得你比我合适一点。我纠结只是自我纠结。如果我想去的话，我跟你说的。是的，没关系。玉哥是这样，他想到什么就会说什么。想叫醒的。你就想要，你就得说呀。哎，但是我很纠结。你为啥纠结？一个课题，一个访谈，就是2个人一块儿，这样让我觉得心很不舒服。我倒没有。我觉得最终承认那个人压力会很大，其实。确实。但他比我更紧张。但其实我感觉韵林比我兴奋很多，他很开心能去做这个事儿。就这么说吧，如果我完全撤开我认识你们俩这个立场，你们俩去访都好看，他去访的是就一个小白跟一个业内的顶尖高手的这个对话，如果这种碰撞能带来一种破圈效应，当然很好。如果是一个很懂电竞的人，然后跟他，可能他们因为这个热爱更容易聊出一些很有激情的东西，但是可能有一些公众需要解答的疑惑，他就
就是他就略过去了，他不知道这事儿公众需要解答，你已经快迈过了那层门槛儿，但其实公众还在门槛外面，你们隔着门槛对话，很难理解到这一点。它就是一个谁更和对方有话聊和气场更合的事情。他很崇拜他，他也很兴奋很开心，然后也对这个事儿满怀期待。而且现在我刚刚在那儿犹豫了很久，说要不要跟他张嘴说要不还是我去。但是因为我之前也提了2次了，他都说自己很有底气，那就很有底气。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嘛，这个决定都答应人家了，你不能再跟人家提了，啰啰嗦嗦的是吧？然后但是我刚刚在看他在特别认真的看那些比赛，然后查那些资料，我信任他，我觉得挺好的。闭锁，等一下我搜一下闭锁是什么意思。人生是没法规划出来的，现在发现，我一直认为人生是规划不出来的。来，翻过进去，再补一枪，打不过，一会儿就关掉了。哦，这是弗莱是吧？他努力的样子真的是很美，真的是。对。如果没有路，那就走对抗路。哇，这句话真的，我想用我的成绩去定义 KPL 的专辑。归来半生，人就25岁，真的挺强的。姐，你觉得他可以用天才来形容吗？他战绩这么好，他是为什么会就是坐在替补席上面呀？他是一个非常有领袖气质的这样一个团队中的一个队伍关键的比赛，就是我感觉他在燃烧自己。哇，好有人格魅力。越说越崇拜，好兴奋啊！现在琳琳已经被他的人格魅力折服了。因为了解他的一些事情，然后看了他发的一些东西，他一些很走心的一些话，他是应该会真诚的接受我们的交流，肯定会。你可以大概看一下我的问题，你觉得有没有不太好的，或者你觉得没啥必要问的？哇，你准备蛮多的呀。我是把我想到的几个层面全部都先列出来，然后跟你盘一下。君琳，经过思想斗争之后，还是决定就你去。来，就你加油！我觉得我们一定能赢。好，我一定会努力的。你知道，其实我第一次没有选访谈，我选择了新闻，对我是一个很大的遗憾，你知道吧？那你就完成这个遗憾。天哪，子泰，你真是一个好人。我觉得我们一定能赢。真的吗？真的，我有信心。我感觉你对我怎么忽然又有信心了？刚才其实还是就是感觉。子泰也燃起来了。哎，感谢信任，真的。信任。对我的信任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真的很信任，我很信任的，完全支持你。你有任何不懂的，直接来问我，我解决不了的问师姐，然后搜 OK 的，包没问题的。好，加油！加油，你一定可以的。可以的。我们可以找一些他打出来高光时刻的那些操作。2017年 KPL 秋季赛总决赛使用露娜打出极限操作夺得冠军。解说直言：谁能横刀立马为我飞牛大将军？哦，我看到过这句。世冠的半决赛，他用马超极限偷家。世冠的全称是什么？世界冠军赛决赛。在队里扮演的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他的这里是 leader。重庆 QG Happy 这个队伍实现了春季赛、夏季赛、夏季冠军杯、冬季冠军杯、世界冠军杯的超级大满贯。哎，有一个问题，你觉得合适问吗？就是我说，很多人都说你是天才边路，那你觉得你是天才吗？可以啊。这样问其实也是挺好的。王韵玲学的还挺快。对，他如果学得快也成立，他倒是也可以突围，也有一种方式可以突围。如果不是激发那种赛场细节，是做那种人格魅力线的话，可能也有另外一方天地，就是要破圈的路子的话，就是让更多圈外的人了解了。来吧，弟弟，聊一聊，你觉得我们明天谁来比较好？就是我觉得看我们从哪个口切入吧。就是你会比如说担心你自己怕自己有紧张或者怎么样的吗？你会有吗？还好，那就行，那交给你了。我是这样想的 ，OK， 我觉得你肯定也会呈现得很好。就我会担心这样的话，你会不会因为你也想要表现？我没有这个机会，我就想要完全的问你。没有，真的没有。就我们之间不会有这个，对不对？对 ，OK， 没问题。因为我觉得我心目中更合适的人选就是你。比心啊，他们最快解决了问题。朗子就是发自内心的这么想的，就是主要是因为可能我跟他有一些比较相似的经历，对，从这个点去切会比较好。OK， 我们开始，我先给你捋
你有想过怎么串起这个线吗？其实我想过一个串整个访谈的线，就是我在微博上看到他在8月4号发布了一句不破不立，我们可以围绕这个不破不立去展开这个事情。你可以先给我一些你的点。她是前董明珠的秘书，对，她是个自媒体博主，也可以说是一个互联网闺蜜。有一句话她说：“若批评不自由，则赞美无意义。”承认自己的欲望是一件很酷的事情。她自己是感受型人格，心态超级无敌好。还有就是可能我们要捋一下大家对她真正的好奇点是什么。是对的。等会儿你查一下那个具体带给她的流言蜚语是怎么发酵起来的，到底是什么事情？她离职之后就开始有一些各种争议，有一些就说给你这么好的平台你不珍惜。她的前司老板在内部的一些会议里面表达的是，他是通过这个平台就成为了一个网红。格力说他接私活，有查到一些这样的信息。这个好像也是舆论比较大的一个争议点。对，说他不知感恩什么的。流言蜚语这个我再去查一下。我想一下，我觉得跟前老板这是个绕不过去的话题。就孟雨桐，你能够特别的明确的知道，主办方、节目组为什么请他来，公众对于他的兴趣就是这一点。如果你问到那个问题，我全部的精神都集中起来了。我想一下，他这个问题就是我们访谈最核心的问题，这肯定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但怎么问呢？其实这几个人里的采访，他是最难的。是的，最复杂。但是孟雨桐在之前的媒体上会呈现出一种壳很厚的状态，包括刚才易立竞老师说，为什么很多时候他不说或者不回应，他的那个防御很厚。我们再把那个问题捋一下，可以捋出来先。好，问题是，你已经拥有了最好的平台，顶级企业家亲自带你，大家都觉得你的前途会一片光明，但这个时候为什么你选择了离开？这个他如果选择做回答的话，他只能回答他官方回答了。或者我们就直接一点，为什么选择做自媒体呢？不，你就说为什么当下做了那样的选择？或者说为什么当下选择做回孟雨桐？不用想那么的，就是复杂。这样问他说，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回到你进入格力之前，你会选择进入格力吗？那么再给你一次回到过去的机会，你会选择把自己曝光在所有人的目光之下吗？这是一个好问题，但是他也不是问他这个的。他什么意思啊？这句话？他的意思是，他没有直面他跟钱老板的关系。他刚才好像他要从这往里走，对，这是一个切入口，这是非常好的切入口。我们没有办法掩饰这个问题，因为你就是要直接的问，你才能得到你直接的，你都不一定能得到你直接的回答，你更别提你这样绕着问。我只是觉得直接问这个肯定直接问不了。是啊，肯定呀。直接问不又回到那篇了？杀我一个就行了。对。哎，我们再想想。有一种可能就是我们这个访谈直到冰点，当然有一丝可能，你就说啊，他真的正面回答了你的问题，哇，那你这个爆了。我想想，怎么击穿这个事儿呀？难。我又改了一半采访提纲，我发给你哦。好。就是现在咱们能想到的想问的问题都在这里面了。那这个就是咱们私人版的提纲，对吧？对。我再看一下还有啥问题不？你有没有想好穿什么？其实我觉得明天我们要穿的稍微接地气一点，因为他本来就是个接地气的人。我们跟他沟通啊、相处啊，我现在有一个这样的想法啊，你觉得我们两个人谁会更适合去采访他？哎呦，终于开始这问题，终于到这儿了。问题终于来了。
就是光单拎说采访他当时的那个气场和交流感，你会觉得我们谁更合适？我觉得雨佳合适一些，他本来就是陕北人，有一种天然的亲近感。说实话啊，就真的说实话，如果这一次我搭上的是任何一个人，就是我绝对不会让。但是如果是咱们俩的话，我感觉这是唯一的例外。本来是想打一轮对辩的，怎么发现是自己辩友？这是暗自可惜。其实我会有点没想到，因为我是觉得你是非常想访谈他的，因为你是西北人，而且我们聊完所有的问题之后，我想知道的问题也是你想去挖的。最重要的一个点是你会唱秦腔，哎，对，我觉得这个相似的成长经历很重要。西北人会唱秦腔，张世文都知道。张世文把自己名字写上去的那一刻，其实他心里隐隐的已经有个决定啊，有可能。这些细节他不是没想到。如果说这个任务你放心能交给我的话，我一定会努力把它拿下来。但是包括我们沟通和明天正式采访开始之前，我有任何的问题，或者你对我有任何的期待，你都要第一时间告诉我。我会把它做好。好嘞，顺了。最难的一关过了，我完全不担心我们的沟通、我们的内容呈现和你在那个场里把这个内容完善和呈现好的能力。其实我反而一个比较担心的点就是你已经连轴转2天了，就是你有没有心力再去同时去做收发这2件事情。就虽然1个小时深度访谈脑子要一直被调动，但你要一直转，你既要记你自己的框架，然后不要问太偏，你还要去抽丝剥茧分析他给到你的信息，同时你的那个共情始终要在，你的注意力要聚焦在他身上。我感觉这个活真的很劳心劳力。我现在的状态跟他去交流，可能我觉得是 OK 的，就是我能做下来的。如果说我做不下来的话，我会第一时间告诉你。昨天我对自己的判断很重要。对，但是你会怕我拖你的，你这话也不能这么说，就拖你的后腿。就我怎么可能怕对，但是因为为我现在考虑到一个问题，它最后毕竟呈现的是个分数嘛，而且只有2个组有分数。如果是我最后真的没有做到你想要的那个心目中的节目的样态，你会觉得怪你？肯定不会，不是怪，就是你会觉得很可惜。就是你会觉得当时我为什么没有努力一下，自己上一上。既然提纲是咱们一起来做的，然后在呈现者是谁，呈现的状态是我们一起来选的，最终访谈的一个节奏是我们一起来定的。那作为参与者，你就要有为他负责的打算。文儿啊，你简直是我的，好棒！真好，真好。不知道该咋说了。要现在有杯酒，我就会跟你说都在酒里了。别了，酒精过敏。知己，果然是西北人。对，好爽。行，起码这个最终的呈现是我们2个共同的作品。无论是好是坏，无论是什么样子，我都信任你的呈现。我也信任我们编辑的功底。和我们挖掘内容的深度，也信任我们在前期做的所有准备和最后上场的时候我们共同的呈现的努力。传递一下，接下来是不是要交换戒指了？是孙中我要救命啊！袖子带不进去，带不进去。I do。这张世文特冷幽默。是的，你愿意吗？那就干吧，那就做吧。可以。这组游戏，感觉青春飞扬的感觉，对，特别美好哈。就是熬夜还能有劲儿，这个真的是在我看来非常青春的一种感觉。哎呦，跟他自己奶奶学。小花村中，花村走几山，花村。哇天哪，为了理想而努力的样子。哇，你看他满眼的欣赏。小花村中有家园，真的很好听。所以我觉得明天我们2个的话语场应该主体的感觉是轻松的。我想让他从轻松的氛围和感觉上，然后把他的情绪和内容带出来。他很喜欢就唱这种哎呀啊，他不是他喜欢那个。
哎，他很喜欢。对，哎，我发现他歌手所有出来的，要么就是这样，要么就是这样。他拍照也是这样。对，就他很喜欢那种飒飒的感觉。对，就唯一不同的是玉盘那场，就那个通道不大家都是走出来吗？他是站在那儿。他们还有现场的演示。对，他有一个 pose， 你知道吗？我觉得咱们既要保故事，又要保那么几个带刺儿的东西。就甚至白雪老师说，你让他有那么点破防，也没问题。我说那不会太冒犯吗？刚百雪老师说那冒犯，那又怎么样呢？你就在那个冒犯的那个边界上，你就疯狂说。让我在这儿躺一会儿，休息一下。如果有一个机器人大脑帮我处理工作就好了，灵感一定酷酷来。那我可以让酷宝来帮你呀，酷宝，赋予诗文能量吧。好了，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风驰电掣的往前挪，开动喽！好耶！大家好，欢迎来到百事酷宝的音乐世界。这一期我们要走进一位神秘嘉宾，究竟是谁呢 ？Lady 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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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dy 啊！哎，你帮我跟酷宝一起拍张照吧。3、2、1，开心，能量加满了，灵感恢复了，走吧，开干，干活，开工，拜拜，酷宝。有戏，来了，来了，咋觉得接下来会很好看呢？对呀，人物访谈肯定是好看的，我觉得。各组的备战状态基本上做了我们是一个鸟瞰式的变来，然后有哪几组印象深刻？哈哈，哈哈是哪一组？哈哈组是哪一组？我现在觉得应该还是庞真、王玉那组，还有瑜伽世界，还有诗文世界，他们这2组太完整了，沟通啊，选择谁采访啊，就问得特别细致，然后也让双方都没有障碍。是的，我不知道你们注意到一个点了没有，就是。子泰和韵玲那一组的时候，一开始韵玲听不懂他们的术语，但是后面子泰做了决定之后了，他又剪了好多韵玲其实已经做了很多功课，看了很多视频，看了很多那个他们之前比赛的经历啊，哎，好像他其实又有很多了解的视角去了。我们这个观察室从观察实习生到开始猜导师，现在开始揣摩导演和剪辑师。我们在观察后期了已经，但我感觉不是剪辑的问题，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我感觉他们跟被采访者的连接是瑜伽他们这组和庞真的组展示的更紧密。哎，这个思路对，就是他们，我能感受到他们2组对于这个被采访者他们之间的那种好奇、那种情感的浓度，各种方面上的一个链接上，我觉得这2组在我看来是相对建立的是比较好的，他们会有一些时空上的一些交流。然后其他2组呢，我就觉得是还在为了采访而采访的那种感觉。我特别同意志胜哥说的，而且刚刚子琪哥也说了，就是韵玲做了很多的了解，但是我现在就特别担心的是，他做的那些了解都太浅层了。确实，他是一个江湖。但我有一点疑问的地方，就是刚才志胜说到这个点，我想问一下2位这个访谈大师，真是大师。别给我们架放高帽子，我老觉得后边有什么坑。这是货真价实，就是特别懂，然后又彼此有很多相似之处。会不会使得采访的时候会带有比较强的主观性，而且那个门槛会使得不太了解这个领域的人反而会觉得，哎，这是他们俩的自嗨的感觉，很容易这样，就是他会有这样的可能性，就是，我们会看到有一些采访者和被采访者老是感觉是懂的啊，惺惺相惜。观众不知道，然后他们俩就把信息引掉了，这是最可怕的一件事情。但是呢，从另一个角度来说的话，我们做功课是要了解对方。那如果你已然了解对方的话，你和他是个同行，或者是在这个领域走得特别深的话，有天然的优势啊。那剩下的就是你要保持一个觉知力，这个觉知力什么？你要觉察知道我是一个采访者，而不是来跟我的朋友唠嗑来了。比如说庞真，他有一个天然的觉得说，我和张春，我的被采访者有一些心路历程上的契合和这种同频的东西。他如果保持这个觉知，我会觉得这个采访不会差。他的不会差还有另一个判断，就是因为是张春。他的表达力。我们有时候会做一个更极致的说法，就是说，问题不重要，
被采访者的回答才重要。你可以有烂问题，但不妨碍有好回答。当然，这个不是一个合格的采访者，但是你想，那既然有这样的一个可能性的话，我们就放在一个学生，我们最终是要看呈现出的结果来打分嘛。那我会觉得庞征和王玉在这局的胜算很大。还真是，被采访者的表达其实是整个节目后期效果非常重要的一环。当然，张春作为被采访者，我觉得起评分就已经很高了。是的，因为他天然是个表达者，天然有故事、有内容、有观点。但我觉得真正让我特别感动的点是在于庞征其实有强烈的采访的冲动，就这个动机对于一个好采访来说特别重要。所以如果真的说他内心找到了跟张春之间的链接，他有带着自己真想问的问题进入这个采访场，我觉得这个在张春的起评分上起码再加20分。是的，就他不会掉地上，所以这一组我觉得基本上我心里现在是有谱的，就是比较稳了。对，就剪辑老师忽悠我们都没办法的那种稳。这个基本盘在那。基本盘是。我刚才看里面最打动我的是雨佳和诗文两个人在决策谁来上的那一刻，我就一下就觉得，就英雄惜英雄，然后英雄所见略同的感觉。最后那一刻，雨佳很坦诚地提出来自己就这个问题就要解决了，然后诗文那一句表达确实很动人，就是别人我都不会让，你是唯一的例外，然后迅速达成共识。同时让我觉得心里很忐忑的就是子泰那一组。怎么子泰永远是让人抓心抓肝，就挠心挠肺那个感觉，替他着急，你知道吗？老想冲进去，我就想冲进去。哎，子泰，哎，就你能听到，你带个耳返吗？你能听见我的声音？但是我也不能说我的判断是准确的，就是说，他是不是就真得争到，然后他来采效果就一定好？我也觉得韵林他确实他不太了解，但是他也许可以从那个专业的视角里跳脱出来，在一个更宽广的人生舞台上来聊一些，就还原 Fly 是一个男孩。但是我也不确定韵林他能不能把这一面激发出来。你们听完之后，你们觉得子泰那下是应该抢一下，还是就不应该呢？我内心非常冲突。是你抢吗？那我是不会让的。哦，对，运动员出身啊，身上这个真的是这样的，为自己争取，对吧？对，不达目的誓不罢休。硬，我是认为，如果说真的是我采访 Fly 啊这个事情，那我肯定是会告诉他。就是因为第一，我可能对这方面比较了解，那我是会去争取的。然后第二呢，我认为这是一个团队的游戏。是的，就是我去采访和你去采访，并不是说我们谁要去争，而是我们都想要那20分或者25分。对，我们是个 team。我去采访了，如果采访得好，我们都能拿这个分，其实也是一个皆大欢喜的局面。那我也会告诉他，不是说我想抢你的东西，只是说在这个考试里边我有优势，那我们一定要把我们俩的优势都发挥到最大。你这么一说，就能说服韵林，我觉得。我不是抢你位置，我是为你抢分。对，我觉得小贺说的话，其实关系到就是你们这个做这件事情到底为什么？对，你最后到底是为了拿成分，还是说我要在此时我就要完成一个自己的心愿？对，这个是排序的问题。智胜呢？智胜要是在里面是争的，是让的。因为我特别不喜欢“让”这个词儿，因为显得你很自大，就是你争，你们还没争呢，你又不是说明确就你一定能争过人家，对吧？你就说我让了，那你万一你争也争不过人家呢？很有道理，太对了。你如果说哦，那这样俊林我让给你，让你来，其实你自己心里也会有委屈和不服，他心里也会有点不配得感。对，你们这个团队还怎么配合？我就特别不喜欢在团队里有那种人说。哇，这个机会我让给你，这个东西我就有点不太。语词的敏锐，让你得有个前提，本来是你的才有资格让。对呀，子泰那个事情真是那样，我不去认为子泰你去采访就一定比韵林好。我觉得撇开团队说，我觉得他们想在就新闻或者记者这条路上走远一点，争一争的心态得有。真的，因为我们俩刚才对视一眼，记者的每一步都是争来的。对，这个我经常看以前那些记者，就是人家都不让问了，还得争着，你再回答一下，一定要往前扎。对，你再说一下，就这个话筒还一直伸着。我觉得那个就是记者经常会要争的一个东西。是的，就哪怕结束了，我仍然在最后1秒钟，我要问出那个问题，你哪怕给我一个表情，追上2步，直到他把车门关上。对，是的，对，我曾经就因此而得到过一句特别整个那采访特别点题的金句，这是当时一个非常重要的采访。然后走出他那个
大门，然后我的采访机还拿在手里时候，他就以为把我送出去就转头要走，我就又追上去问了几句，他就当时就那个情绪加起来了，夸夸给了我几句，就是金句，就点题，那个文章一下子就又上了一个 level。真的是还是要争的。这是职业底色，我觉得争是记者和新闻人的职业底色，因为新闻发生在历史当中，那种绝对真实是回不去了，所以这个职业就迫使你不断的往回去扎，去接近真实，对，无限接近，近1寸就是1寸的真实，所以谁最后能扎到靠近最近的那个位置，谁就是最棒的，而且越近阻力越大，越近要抵抗的那个把你往推的力就越大，你还得往里扎，还得往里扎，天哪！这是新闻大师课，绝对新闻大师课，今天没白来啊！你们在屏幕里也没白来，我们观察团也没白来，没白来。陈明是领了什么 KPI 的任务吗？要夸我们多少次在这个采访？10098次。来，我们来看下一段，雨桐和赭来女的访谈。好，开始了。加油！怎么有股小狗的味道？啊，我也觉得有一股小狗味儿。Super little dog。One day， 又是一个新的一天。百事库宝给我报告一下今日运势。工作上要多注意细节，细心处理好手头的事情。哎 ，Hello， 哦，你这个衣服很好。好吗？可以的，我们可以。真的吗？真的吗？这个好。你看我这身行吗 ？Very good。哇哦，好不一样！换风格，今天。今天简直是一个总裁的感觉。我们今天主打的是一个轻熟风。哇，怎么样？好看，可以，选择不错。对啊，我先做霸总今天。霸总。哎，但我觉得你戴眼镜好看，郎子。是吗？对，以后都戴着吧。郎子小天使变郎总了。郎总。低调。小郎总。紧张怎么办？郎总，你的员工。不用紧张，我们今天做好，我们去吃顿好的。OK。那做不好的？做不好，不会做不好。哇，你不要这样，压力很大。哇，韵林，你在看什么啊？我在看直播呢，这不是双11要到了，我在天猫官方直播间研究官方严选，不怕踩雷。哇，我感觉这2位主持人好会调动现场气氛啊，而且带大家猛挖宝，特别有意思。对啊，要是咱俩也可以去体验天猫官方直播间的主持人就好了，就可以带薪探宝。没错，我也是这样觉得的。关键是能够为用户谋取很多的福利，就是能把很多的优惠信息第一时间给到大家，然后帮大家省很多钱。对啊，而且呢，我们得把这个天猫双11的优惠规则讲清楚，让人家可以秒懂。哎，好想天降一个天猫官方直播间的 offer 啊！哎，我也想，那我们就给自己留一个小目标，怎么样？我们就努力工作，冲！老师好，儿子好。哎，过来，我跟你们说一下。好，你们俩先过来。老师有2个没关系啊，有2个小地方要改一下。他们那边反馈过来，就是说那个你们提纲里面第2、第5嘛，你们看一下。他的意思就是在提问的时候，就是不要以对方作为主体，就他可能还是会比较避讳那个，就是跟格力有关的东西。对。哦，前老板那个问题，还是。那我们昨天讨论那个争议性的问题不用存在。但其实还是，那你就把这个人给他引掉，这个事件可以，对吧？他的意思是不要提，其实就是你不要提这个名字。那我会觉得你现场还是要问嘛，相关的问题还是要问，你肯定不提名字就完。不提什么名字？不提董姐的名字。你不用提格力，不用提董总。OK。老师，那我还有一个小问题，就是因为其实昨天大家对于孟雨桐的好奇点，这场采访的访谈的关键可能就是那些他并不想启齿的问题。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可能气氛很好，可是其实我并没有办法问出那些问题，他也不想回答。那这个采访，只要你问到你第一次去格力之前拿到那个大 offer 是个什么样的契机，你在这过程当中你学到了一些什么，然后你离开的时候，你又经历了些什么，这几个关键的时间点他有了就可以了。
对，对。那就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们要回去再见。好。哎，果然，我就说果然。怎么样？你不紧张吧？肯定紧张。小朋友们都很害怕冲突啊。不要有压力，不要有压力。讲。等我调整2个问题，你来答。不紧张，不紧张，不紧张，不紧张。你不用紧张。我不紧张。而你这样呀，你也不要去刻意回避那些关键词，就是巧妙的问出来。Yes， 我相信你可以。我可以，我马上。你真的很可以，我相信你。你太可以了。可以的，可以的，可以的。你把手给我，把手给我，我把我的气先传给你了。可以做好了，你看这样可以吗？哇，总裁居然为我做这样的事。走吧，车在等我们啦，我们走吧。好，加油，加油，加油！加油！老子你也加油！好，加油！拜拜！加油！其实我昨天拿到这份提纲的时候，我会觉得给的有点，就是从内容角度来看，这是你的对节目的构想嘛，对吧？但是给到他的手里，给的不用那么细啊，不然他可能会觉得很紧张，心理防线会拉得很高。对 ，OK。有的时候，有一些敏感的话题，其实人家跟你第一次见面，人家是看到提纲是不愿意敞开心扉跟你聊的。对的。但如果见到你这样一个亲和力很好的、长得漂亮的，并且同龄的女孩，她有的时候打开自己，她也愿意敞开心扉的。所以那个度其实是你当时当下去把控的。对。2个师姐真的教的都是实操细节。对。哦，好漂亮啊，这车。走，我们先在这儿准备吧。这个环境看起来挺温馨，挺亲切。哎，是在这儿吗？我们俩是在这儿吗？哇哦，这环境很好啊。这就是现实场地。对。哎，那还行啊。然后我们写一下那个关键词，因为我发现我完全看得到，好不好？好。我们就按那个提纲写下关键词，就写。你给我说关键词，我就写。好，来。第一个，职场综艺、工作选择、学校故事、毕业前夜、市场营销、自媒体、年轻女孩、误解，差不多了。来吧，我们记录一下，我们马上就要开始，特别美啊！要看看谁那么美，互相提供情绪价值。不紧张，不紧张。坐下，你就坐这儿。对。深呼吸，深呼吸。哇，就跟看电影一样，4个人的电影院。哦。哎呦，这有第2现场。Hello， 你好。